青铜、白银、王者。睡觉打呼的来这里集合。我发现了一个智能止鼾枕，老黑科技了啊！目前已经用了1周，老婆说我用上之后啊，真的没有再打呼，并且在 app 上可以直接查看你打呼的时间段、睡眠情况和打呼次数。它是啥原理呢？这个枕头的传感器可以精准的识别呼噜声，一旦它发现，会立刻通过传感器识别头部的位置，对气囊缓慢充气，使头部侧转，直到它监测到呼噜声减少就会停止。而且这个过程我是没有任何感觉的，像以前打呼噜，老婆直接一走子，咱俩谁都醒了。这点真是，老婆半夜不会被吵醒，我一觉自然醒，睡得也更好了。枕套可以直接拆洗，乳胶的枕芯，透气和支撑性都不错，这真是啊打呼的必备。